先把这卡扣装到这里，这边上一个螺丝，螺丝上之后把这个放上去。这边这个可以调节了，想调深一点的把这个螺丝往里面揪一点，它就往里面深一些了。这边也是一样的，然后把这螺丝上好。调好之后是这样的，这样了之后就把这个单边都有一个这样的螺丝，这是一个固定作用的，然后直接给它挂到上面。然后按照需要的尺寸给它调节好就行了，就这样安装就行了。把这固定死全部想固定死啊，把里面往里面调节就可以了。这边跟这边一样安装。